消息，我们带你来关注台北市有一名抢劫超商前科的男子，判刑了6年，出狱才10天而已，结果就再度朝超商下手，结果呢又刚好碰到警察临检，当场逮个正着。整个情况我们写给记者周宽展。谢主播各位观众，在今天凌晨4:30，台北市大安区一间超商，遭到一名持水果刀的歹徒呢冲进超商内，抢走收银机内的24000元。得手后呢，不到1分钟就碰到警察临检，当场被逮捕。我们来听听警方的最新说法。本门局在10月26日凌晨4:30接获民众报案，在安和路2段，有一间便利超商有歹徒持刀那进行强盗，那夺走了一些财物。在此时，我们同仁在安和路2段的路检点有拦获一名可疑骑士。那透过无线电的通报，确认这个骑士与犯嫌的特征有相符，且在其机车的踏板上有发现疑似凶刀的水果刀。那经过深入盘查之后，确认应该是为犯嫌，那遂予以逮捕，并且在他的身上起获全数的赃款。寻毕后，犯嫌也坦承犯行。全案依照刑法强盗罪移送法办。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嫌犯穿的那个戴着半罩式安全帽及灰色的羽绒外套呢，特征是相当明显。只是在6年前，他同样犯下连续抢劫超商的抢案，因此判刑坐了6年牢，而出狱不到10天又再度行抢。不过这次得手不到1分钟就被警方逮捕，恐怕又得再回到牢狱生活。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况，将时间交给彭磊主播。好，我们看到哦，这个嫌犯才出狱10天又在抢超商，不过呢又立刻被逮了。